你的宝贝可能是玉，可能是手表，我的宝贝就是不贪心。我们人生就算一百，每一个人都有一百年好了，愉快就好了，求的是这个，能够平安。哦，你有一亿，我有一百块钱，我们吃的肉霸东西赶快。好，那外在东西不重要。好，我常常跟我的客户跟我的学生讲，不贪了、不贪，不要贪心了、不贪心，这就是我的宝贝。你的宝贝可能是玉，可能是手表，我的宝贝就是不贪心。好，那我们知足常乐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这个方向了以后，我们知道我们如何讲这样子做会对社会上某方面的贡献，就好像一块玉一样。如果你真的是很好的刻玉的师傅，看到玉外的面就知道里面的纹路，就知道这块玉要刻成观世音还是刻成弥勒佛。那我们研究八字就是这样子，就是看到八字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将来适合扮演什么角色。很多人呢超越过他的角色就会很痛，很多人走错路就很痛苦。对和错怎么样，完全在一念之间。好，那一念一错，回头的时候已经百年生了。你说啊，不算，我们重来过好了。哦，人家时机不会等你的。